这是我见过最疯的狗，只要咬住东西，任凭你如何踢踹都绝不松口。可男人偏不信邪，直接抓住皮带，给狗子来了一个360度托马斯旋转，随后竟拎起狗子摔向沙发。但任凭男人如何折腾，狗狗都没有松开嘴里的皮带。这一幕看似马戏杂耍般滑稽，却把节目组的嘉宾吓得目瞪口呆。这要是人被咬住了，不得掉1斤肉啊！看着狗狗止不住的颤抖的下巴，女主人一脸心疼，但她知道男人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让狗狗能继续和她一起生活。狗子名叫保利，是一只帕特大勒梗犬，狗如其名，非常暴力。自从养了这只狗，家里已经半年没有人上门了，因为只要门口有点动静，狗子就会跟野猪一样扑上去撕咬，有时候兴奋起来，甚至连自己的朋友小白狗都不放过。即使对方已经主动露出肚皮表示投降，狗子却还是不肯放过他，逮着对方的脖子就往死里咬。要不是女主人拦着，小白狗的脖子怕是要被咬断。或许是为了报复，狗子转头就把气撒在了小狗玩偶上，它不断的攻击玩偶颈部，甚至兴奋的怪叫，就像猎狗捕食到猎物一样。女主人实在看不下去了，可即使她使出吃奶的劲，也没法让狗子松嘴，最后使劲往狗子耳朵里吹了口气，才成功将玩偶夺了过来。自此以后，女主人彻底不敢带狗出门溜达了，万一狗子一个发疯，冲上去咬伤别人家的小狗或孩子，那么等待她的只有安乐死了。实在没办法了，女主人联系了节目组，希望能在训犬师的帮助下，让狗狗改掉这些坏毛病。为了测试狗子究竟有多凶猛，训犬师先安排了一位男嘉宾上门打探，仗着有防护服在身，男嘉宾大胆让女主人放开牵引绳，结果下一秒，狗子立马就向他腿部发起了攻击。在发现腿部太滑无法下嘴后，狗子更是直接一个跳起，狠狠咬住了嘉宾袖套。男嘉宾不断挥舞手臂试图甩脱狗子，可狗子就跟狗皮膏药一样，死死挂在了袖套上。即使嘉宾将它摔在沙发上，狗子也没有任何松开的意思，甚至哼都没哼一声。男嘉宾属实是被气笑了。但男嘉宾并不准备轻易认输，他用力收紧项圈控制狗子，可狗子却只是意思地叫了几声。就这样，一人一狗的斗争持续了20分钟，直到男嘉宾累得手都抬不起来了，狗子也依旧没有松嘴。女主人见状上前帮忙，她一手抱住狗子，一手试图掰开狗嘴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即使是2个成年人的力气都没法撬开狗嘴，看来靠力气是行不通了。男嘉宾让女主人把牵引绳系在沙发上，借助沙发将狗的动作范围最小化，同时拿出狗子最爱的玩具诱惑。可这招显然也行不通，最后男嘉宾被逼得不行了，气得直接将上衣脱下来丢给狗子，结果没想到狗子瞬间就松嘴了。训犬师一眼就看出这是狗子身为猎犬的本能，它们不会咬死去的动物，而狗子现在的状态非常危险，因为只要是会动的东西，在他眼里都有可能被视为猎物。接下来训犬师上场，狗子一看到训犬师就显得尤为激动，朝着训犬师不停叫嚣，但训犬师可不惯着他，他从女主人手里接过牵引绳，直接给狗子来了个空中大回旋，接着打开门，让狗子充分感受到压制。就这么轻轻一折腾，狗子就立马老实了不少。看来这只狗子还没到无法教化的程度。进入客厅后，训犬师将牵引绳交还给女主人，郑重告诫她，就算狗子的脖子断了，也绝不能被狗子拖着走，自己有绝对的控制力，否则迟早会给别人和狗狗造成伤害。待女主人调整好绳子后，训练正式开始。训犬师不断拉高皮带，甚至踢踹狗狗，接着劲拽着皮带给狗狗来了旋转表演。这一系列马戏杂耍般的操作，把女主人看得满脸心疼。但训犬师却告诉女主人，刚刚这些对于狗狗来说不过是游戏罢了。狗狗不仅没有任何不舒服，甚至看起来还乐于其中，反而是女主人从来没有陪狗狗玩过，并且不断打压狗子身为梗犬的天性，这才导致狗狗的压力无处释放，变成了现在这样。那么怎样才能让狗狗学会适可而止呢？这回训犬师并没有像女主人和嘉宾那样通过强行控制来让狗子松口，而是直接放低了重心，开始了与狗子的拉锯战。10几分钟过后，狗子的下巴开始止不住的颤抖，口水流了一地，最后终于主动松开了皮带。训犬师立马对狗狗的行为进行了表扬，紧接着又开始了新一轮的练习。只要狗子咬住皮带，训犬师也会牢牢抓住不放松，而一旦狗子松开皮带，就会获得鼓励。通过几轮练习，训犬师发现狗子对人并没有攻击性，无论狗子之前是撕咬衣物还是对人吼叫，都是因为它的活力和天赋无法释放。而狗子之所以撕咬同类，是因为身为狩猎犬，它自己就能单独完成追捕和收割，完全不需要和别人打配合。所以对于其他动物和狗，即使对方主动求饶，狗子也不会理睬的。
而这时候主人的管理能力就显得尤为重要。为了进一步测试狗狗的可控程度，训犬师带着狗狗来到了专业训练场。他直接松开狗绳，让狗狗挑选了一个最爱的玩具。不料狗子咬住球就不放开了，但训犬师并没有责怪狗狗，反而夸起了狗子。哇，너 힘 진짜 세다。看狗狗迟迟不松开，训犬师拿起了另一个球绑在了绳子上，在狗子面前溜了起来，玩了起来。瞧他这副欢快的模样，哪里还有一点疯狗的样子？而每当狗子成功咬到球，训犬师不仅会抚摸狗头，还会一个劲的鼓励他。힘이 이렇게 좋아。头一次在玩闹后得到夸奖，狗子显得非常激动，接着竟主动蹲坐在训犬师脚边，开始期待新一轮的游戏。看到爱犬的变化，女主人一脸愧疚，她这才意识到，原来自己从来都不了解狗狗需要什么，只知道担心狗狗搞破坏。凡是狗狗感兴趣的东西，她都会第一时间收起来，不许狗子做这做那，甚至因为狗子吵闹，还会把它关在卧室禁闭，却不知道狗狗已经压力山大到崩盘。점프 너무 잘한다고 맨날 혼내는데 알고 봤더니 농구를 너무 잘하는 아이예요. 너무너무 미안해 죽겠어. 接着训犬师将嘉宾重新请回了训练场，这回嘉宾轻装上阵，直接同狗狗玩起了飞盘。狗子也没有展现出丝毫攻击意向，而是集中在享受游戏上。嘉宾拍拍大腿，狗子也会热情礼貌地贴过去。通过狗狗的表现，训犬师已经完全确定这只狗子是只乖狗了。但像这样的猎犬，应该自由地生活在广阔的原野上，而不是蜷缩在都市小窝里，周边到处都是小吃街和商户，如果不拽紧牵引绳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现在最关键的是，必须要加强女主人的控制能力，尽量多带狗狗出去散步，熟悉都市生活。 에이 자동차 우리한테 안 와. 초코바 오토바이도 일로 안 올 거야. 저 사람 좋아. 이 사람도 좋아. 训犬师牵着狗狗开始散步，只要狗狗冲了出去，就立马拽紧绳子往反方向走。这样来回几次后，狗子很快就适应了散步模式，见到陌生人也完全不像开始那样大吼大叫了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仅仅只是第一堂课，狗狗的变化已经非常明显了。相信在结束全部的训练课程后，狗狗一定能成为一只合格的爱犬。最后提醒各位想养狗的小伙伴们，在养狗前一定要做好功课，不要只看小狗可爱，脑子一热就养了，最后却发现完全不是自己想象的那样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下期训犬师又会遇到什么样的狗狗和主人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